车子的调性就适合跑山了。这台车的那个，对啊。我发现你这车都是这样，刚开到就是，它就是有侧倾的感觉啊，对对。可是带滑，不知道是滑还是。人家说，你这侧倾有点大，其实这侧倾这么大不是照过嘛？对，而且我可以让你的轮胎没有那么大的受力，它这个都没有。那你放哪里？我手机啊，我很早在用手机了，我都放口袋里啊。那你路很熟哦。你说如果要去别的地方啊？对啊，我就没有副驾，我就放在副驾。如果有了，我就放在这边弄看。以前都会粘一个东西在那边，然后我后来觉得很阿杂。对，我这个导航的那个重度使用者。